第2章，好友之死。很久以前，大约是20年前，我曾在一幢学生宿舍里住过。当时我18岁，才刚上大学而已。爸妈担心我一来在东京人生地不熟，二来又是头一次离家，所以帮我找了这个宿舍。这儿不但供应3餐，而且设备齐全。二老都觉得，即使是一个年仅18岁的初出茅庐的少年，也应该能够适应才对。当然，钱也是个因素。住宿舍的花费要比一个人过活便宜得多了，因为你只要准备好棉被和台灯，其他的就都不必买了。如果可能，我自然希望一个人租个公寓，过得舒服些，自在些。不过，一想到私立大学的入学金、学费，还有生活费，我就不好意思开口了。何况，只是找个地方栖身而已，并不需要太讲究。这幢宿舍位在东京都内一个视野良好的高台上，占地很广，四周还围着高高的石墙。一进大门，迎面便是一棵高大的榉树耸立在那儿，树龄少说也有150年。站在树底下仰头一看，天空都叫绿叶给遮得无间无细。水泥道是绕着这棵巨树的，之后才成一直线穿过院子。院子的两侧分居2幢3层楼高的水泥建筑物，平行并排。这种大型建筑有许多窗子，看上去总给人一种像是由公寓整修而成的监狱，或是由监狱整修而成的公寓的感觉。不过，绝对不会有不洁或阴暗的印象。从敞开的窗子，你可以听见收音机的声音，而且每一个房间的窗都是乳白色，就算晒了太阳，也看不出褪色的痕迹。从水泥道上往前直走，迎面是一幢2层楼建，正是本都。1楼是餐厅和大型公共澡堂，2楼则有礼堂和几个会议室，甚至也有贵宾室，就是不知道到底是用来做啥的。本部旁边是第3栋宿舍，也是一栋3层楼建，院子很大，绿色的草皮上有台水车溜溜地转来转去，阳光在车子上闪闪发亮。而本部后面则是一块棒球和足球兼用的场地和6个网球场，设备的确是尽善尽美。整个学生宿舍只有一个基本的疑点，它的经营者是一个以某极右派人士为中心的财团法人，而它的经营方针，这自然是我个人主观的看法，扭曲的相当蹊跷。你只要翻翻住宿手册和宿舍条规，就能知道个大概了。教育的基本方针在于为国家培育有用的人才，这是宿舍的始创本意。许多财界人士表面上是出于赞同，才捐出个人财产，但实际上的用意则暧昧模糊，和这个社团上的其他团体没有两样。没有人知道他们真正的目的。有人说这只是单纯的避税对策，也有人说是一种沽名钓誉的行为，更有人说他们是借口盖宿舍，目的
只是想把这一块一等土地以类似诈欺的方式弄到手而已。还有人说，其实都错了，真正的用意要更复杂的多了。他说，经营者是打算以住宿生为班底，组成一个正经界的地下派系。不过，事实上宿舍里确实有个特权集团，专门吸收住宿生中的佼佼者为团员。详细的情形我虽不很清楚，但我知道他们每个月都要召开好几次的研究会，经营者也参与其中。听说只要加入为团员，将来便不愁没有工作。众说纷纭，我实在是无法判断究竟孰是孰非，但这些说法有一个共通点，即反正这鬼地方是有些蹊跷的。尽管如此，从1968年春到70年春的2年，我就都在这个有些蹊跷的宿舍度过。要是有人问我，为什么能在这种蹊跷的地方过了整整2年，我也答不上来。如果只是过过单纯的日常生活的话，管他是右派也好，左派也好，是伪善的也好，伪恶也罢，对我来说根本没有什么差别。每天一早，庄严的升旗典礼便揭开一整天宿舍生活的序幕，当然也播放国歌，就好比说进行曲离不开体育报道一样，国歌自然也离不开升旗典礼。升旗台就安置在院子的正中央，不管从哪一栋宿舍窗口都看得见。主持升旗典礼的是东宿舍的舍监，他长得高头大马，目光锐利，年纪约在60岁左右，满头怒发混杂着几许白发，晒黑了的脖子上有道长长的伤痕。听说他是陆军中野学校出身，但不知是真是假。在他身边有个仿佛是升旗帮手的学生，没有人知道这个学生的来历。他理了个小平头，老是穿着学生制服，也不知道他姓啥叫啥，住哪个房间。我从不曾在餐厅或澡堂里见过他，是否真是学生也不知道。不过因为他总是穿着学生制服，想来大概是学生吧，否则实在也猜不出来会是什么人。和中野学校先生不同，他长得矮矮胖胖，肤色白皙，就是这么一对宝，每天早上6点准时在宿舍的院子里升旗。刚搬进宿舍时，好奇起见，我常特地在6点钟起床参观这项爱国仪式。早上6点整，几乎是和收音机的报时分秒不差，这对宝便出现在院子里。学生制服不消说，自然是穿着学生制服，外加黑皮鞋，而中野学校则一身运动服打扮，外加一双白色布鞋。学生制服提着一口薄薄的桐木箱，中野学校则提着一台新力牌的手提录音机。中野学校将录音机放在升旗台边之后，学生制服便打开木箱，箱子里放着一面折得四四方方的国旗。这时学生制服恭恭敬敬地将国旗递给中野学校，好让他为其穿绳，然后学生制服便按下录音机的电源开关。我皇志士，日本国歌名，国旗攀着旗杆冉冉上升，唱到小时的时，
国旗才升到旗杆中央，唱到暂且时，旗子已升到顶端了。两人挺直腰，目不转睛地仰望国旗。如果这时天空晴朗，又吹着风的话，那可真是一幕感人的景象了。傍晚的降旗典礼和升旗典礼大致相同，只不过顺序正好和早上相反。傍晚时是让国旗冉冉下降，然后收进木箱子里，晚上不挂国旗。为什么晚上不挂国旗？我不知道。晚上这段时间，国家还不是一样存在吗？还不是有很多人在工作？像火车、计程车司机、酒吧小姐、上夜班的消防队、大楼的夜间警卫等。而这些人都得不到国家的庇护，我总觉得很不公平。但也许这其实并不挺严重吧，大概也没有人会注意这些吧。会注意的大概只有像我这种人。再说，我也不过是一时心血来潮，突然想到而已，也没有打算再深究下去。宿舍分配房间，原则上是1、2年级学生2个人一间，3、4年级学生则1人一间。住2个人的房间约6个榻榻米大，呈长方形。房间尽头的墙壁上镶着一面铝门窗，窗前则分别安上2组可以背向读书的书桌椅。在房门口的左手边还放了一张双层的铁床，家具看来都极简单牢固。除了书桌和床，另外还有2个柜子，一张小小的咖啡桌，一个固定了的架子。再怎么往好的方面想，你也绝对没法说这是个诗情画意的环境。大部分的房间架子上都摆着电晶体收音机、吹风机、热水瓶、热水器、电热器、即溶咖啡、茶包、方糖、煮泡面的锅子和简单的餐具等等。在水泥墙上贴了些频繁出击里的裸照，或是一些不知从哪儿撕来的小电影的海报。也有人开玩笑的贴了2头猪交配的照片，不过这算是极少见的，大部分都是贴裸女或年轻女歌星、女演员的照片。在桌上的书架上则摆了一些教科书、字典、小说等。由于住的是清一色的男生，大部分的房间都脏得不像话。垃圾桶底粘着些发了霉的橘子皮，被当作烟灰缸来用的空罐子，积了足足有17公分的烟灰，一冒起烟来就立刻倒些咖啡或啤酒来灭火，所以房里总是弥漫着一股馊味儿。每一种餐具都脏兮兮的，到处都是粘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，地板上也尽是些泡面袋子、空啤酒瓶、盖子什么的。但就是没有人会想到拿只扫把将这些废物扫进本斗，再拿到垃圾桶去倒。因此，只要一吹起风，地板上的灰尘便跟着飞扬起来，弄得房里灰蒙蒙的。而且每个房间都飘着一股令人难以忍受的怪味道。味道固然是依房间不同而略有差别，但构成味道的分子几乎是一模一样，没别的，就是汗、体臭还有垃圾。由于大伙儿把脏衣服全堆在床底下，再加上没有人定期去晒晒棉被，棉被又被吸进了大量的汗水，味道
就臭不可闻。在这一片混沌之中，居然没有致命的传染病发生，直到今天，我仍觉得不可思议。不过和他们比起来，我的房间却干净的像太平间一样，地板一尘不染，玻璃窗闪闪发亮，棉被1星期晒1次，铅笔好端端的收在铅笔盒里，连窗都要1个月洗1次。我的室友爱干净，爱到几近病态。我对其他人说，这家伙连窗都拆下来洗，居然没有人相信。没有人知道窗是必须经常清洗的。大家都相信窗一挂上去就挂个大半辈子。他神经病啊，他们说道。于是自此以后，大伙儿都管他叫纳粹或突击队。我们的房间不贴暴露的照片，贴的是阿姆斯特丹运河的照片。我本来贴了张裸女，但他却说，喂，渡边，我可不喜欢这玩意儿。然后就将它撕下来，换上运河的照片。我倒也并不是非贴裸照不可，所以也就没说话了。不过到我房间里来玩的人看了那张运河照片，都说这是什么东西呀？我答道，突击队可是一边盯着一边手淫哟。我只是开玩笑的随便说说而已，没想到大伙儿全爽快的相信了，因为大伙儿实在太爽快了，连我自己都忍不住要相信这是真的了呢。而且大伙儿对我和突击队住在一块儿的事儿都抱着同情的态度，但我倒不怎么厌恶他，只要我把自己弄得干干净净，他倒是不怎么干涉我，我反而乐得清闲。扫地是他，晒棉被是他，倒垃圾还是他。我要是一忙起来，就3天不洗澡的。等到发出臭味儿，他便会忠告我该洗澡了，或是忠告我该理发剃鼻毛了。比较伤脑筋的是，只要有一只虫出现，他就拿着杀虫剂绕着房里四处喷。这时我便只好躲到隔壁房间的那一片混沌之中了。